经让他立刻给我装上了喝的。我到机场啦。今天早上有一丢丢睡过头，没有听到闹钟。今天又很早，就是我只是自以为起晚了，但是过来时间还是很充足的。我真的特别拿捏不好，就是到机场的时间。因为我记得以前我上大学的时候去学校嘛，我有一次我提前1个小时来，就不让我办理了，所以那次之后我就总是提前2个小时，搞得我进来之后要等很久。这些碎刘海是我前天自己在家剪的，剪的其实有点不齐。我们去找点东西778。对，这个要一个猕猴桃果汁，然后要一个可颂。我第一次买这个星巴克的果汁喝，我觉得还蛮好喝的。它不是那种浓缩果汁加水的，它是真的是就是有果肉，有很多大颗果肉的那种鲜榨果汁。我已经登机了，一会儿就飞了。然后佳佳会在那边机场来接我，一会儿就能看到她了。所以关机喽。我已经到啦，但是我还要去拿行李，因为我的箱子太大了，只能托运。我的小箱子坏了，就用的大箱子。佳佳已经在外边等我了。佳佳就是，好像是2年前还是3年前来成都找过我玩了。那个时候她刚刚考完研，现在她已经在这边上班了，然后我来找她玩。我上次来深圳还是小时候了，小时候跟家里人一起来。我当时觉得深圳就是那种很悠闲的那种海滨城市的那种感觉嘛。但是那天跟佳佳聊天的时候，她跟我说深圳现在跟北京差不多了，就很忙很拥挤。这次来感受一下，我已经好久没有感受过大城市的感觉了。虽然我们成都也不差啦，但是成都确实是很安逸的，就是并不是很繁忙的那种。好累哦！我提了这袋东西，这袋我给他提的不是，提的烤兔。我刚刚去厕所脱了我的羽绒服，好热呀。佳佳说他们才穿2件薄的，然后我穿了1件羽绒服，还穿了1件轻薄羽绒服，然后穿了毛衣。我的行李还没出来，我已经出来了，那个人还在等我，他还在看着里边。嘿，我们已经放完行李了，现在去那个深圳湾公园。我现在陪佳佳去她公司拿点东西。整安全。已经到公司了，现在去他公司楼上。你撳到邊度啊？頭先喺樓下撳㗎。哦，就係喺門口嗰度撳啊？跟住佢就會幫你安排電梯，跟住等你上去。好國際化呀！有沒有我幫你拎？唔使。我们现在要去吃饭啦！我想吃大排档，就是特别有本地特色的那种大排档。因为我觉得这边就是本土的东西比较好吃，其他的话就每个城市都有，差别不是很大。哇，门口就好多小吃。佳佳在帮我们洗碗。
她的男朋友也来了，我好期待这个粉肠。我们来吃早餐啦，虽然已经11点了，吃肠粉，他们家对面的，他说挺好吃的。我们今天打算去海边，就是大小梅沙那边，在那个附近哈，那边的海边去看一下海。盐田。盐田那边去看海，然后吃东西。欢迎光临，香肠好吃。我发现这边的路和地铁都让我很头疼，昨天来就已经走错好几次了。他到哪儿了呀？打个电话给他。我刚刚你订的好像不对。这时候我也是马上打个电话给你告诉我，他订到那边去了。这条路好漂亮呀，旁边都有椰树。我们到这个一海城，就是附近的一个商场，然后来找点吃的。我刚刚搜大众点评的时候，搜到这里面有那个半鲜豆腐，我就要去买一个来尝一尝。我以为只有长沙才有。哇，好爽！我在优衣库来逛个披风，这个我以前买过一个蓝色的，它是披风和围巾两用的，因为海边风有点大，然后我有点冷，就想买一个这个，真的很厚，而且现在在打折，不错。我里面就穿了一个 Brandy 的一个吊带，真的有点凉啊。现在准备扫一个单车骑，这个天气真的太适合骑车了。我们到了，嘿，我们要吃那个阿昌茶道。我看别人推荐的就是盐田这边比较好吃的一个小吃。常温吗？常温呢？干嘛 ？OK。然后这个是那个什么吉，那很像年糕。我觉得我这个好像袈裟。我们现在在等车去海鲜街那边，再去看看海。我觉得这儿还挺好吃的，你觉得呢？哈，真的挺好吃的，很正宗的那种香港小吃吧。1.9公里后，向右前方行驶，记得再等，走天北路北深道出口。
今天就差不多结束了，现在在这边等车回家啦。今天非常的完美，但是晚上有点冷，风很大。对，那我们明天见吧。来，我们来打个招呼吧。滴滴滴，滴滴滴，这个是佳佳的女儿，她叫庆庆，庆庆。我们要出门了，庆庆，跟大家说拜拜。好可爱呀你一个人在家吧？走啦，拜拜。我们现在要去吃早茶，一家很火的一家早茶，不知道要不要排队。我们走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他又是那个表情，就是这家。佳佳说这家是一家网红店呢。我们刚刚拿了个号，没想到周一中午还要排队。我们前面有5桌，但是还好，他说他上次来的时候排了100多桌。肥汤汉老板，細蚊仔，好得意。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意思吗？小朋友来甩一甩脚。这个是丝袜奶茶，这个真的好正宗啊！就是它里面是没糖的，然后给的是咖啡的这种糖。要不要吃嗰邊嘅中飯？这个是黯然销魂饭。惠灵顿牛排上了，这个是他们的招牌。然后之前每天限量50份，现在每天限量300份了。肉有啲奶茶。哦，桌子晃一下，那个奶茶就这样了。唔錯，哇，不错。烧鹅上来啦！哇，我终于可以吃烧鹅了。这个桌子好小啊。它的烧鹅皮超级脆。嗨，朋友们，我们今天下午去那个华侨城创意园，网上看到那边的那些小店还蛮有意思的，我想去看一下。哈哈哈，好爽，是不是？是。我要買啲書翻去。邊本係我感興趣買翻去。好多以前大上海的一些，但是我们没有唱片机。梅花三弄，哇，好少女心的一家店。这个日历好乖呀、啊，搞，又没有农历，我喜欢那种有农历的那种日历。哎，點解度有個呢個呢？看我的新包包，好喜欢。我们现在打算去，万象城转转，然后去吃那个 Lady M 的那个千层蛋糕，我们成都没有。太喜欢这个包了。Don't you tell me that it wasn't meant to be. 我们现在去逛逛商场，然后一会儿去吃椰子鸡。明天就要走啦，离得近好像有点斗鸡眼。我们今天晚上吃这个原味主张椰子鸡，这个是我那天晚上在微博上问大家，然后一个粉丝推荐给我的。他帮我们办吗？倩倩，我要走啦！倩倩，我今天要走啦！来，跟我说拜拜！你别走呀！你往哪儿去啊？你在干嘛？这是什么操作？我走喽，拜拜！
拜拜。打车也是在滴滴上面打的是吧？嗯，对。入南山大道，我们滴滴啊，单啊都被他分走了。他这个叫飞滴，不是滴滴的。哦，我是在滴滴上打的。啊，也是滴滴的一种。我们滴滴的单现在很少很少。他现在为了搞那个什么狗屁的上市啊。然后呢，他就把那个单，就是多做了一个平台，都给分流了。我现在去找佳佳吃饭，今天要走了，然后他今天上班了，我去他公司那边吃饭。我们来吃牛腩包，在他公司楼下。吃完饭了，我去那个商场那边找家星巴克，然后在那边剪视频。因为我是晚上的飞机嘛，佳佳让我等着他下班，然后他送我去机场。正好我可能要去星巴克看个杯子。刚刚把它存在了这儿，终于找到了存行李的地方，我把它存了。然后呢，我就可以去逛一逛，就不用拿着我的箱子走来走去。这个好像还不错，但是呢，不能放太热的水，感觉不太实用。这个好像也还可以，亮晶晶的。之前小王送我的券儿，我现在还没有用完，我想用它换个杯子算了。我现在在这儿剪视频，我刚刚买了这个杯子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，已经让他立刻给我装上了喝的，就用新杯子来喝。That it wasn't meant to be. Call it quits, call it destiny. Just because it won't come easily. Hello， 我到成都啦，现在要赶紧去拿行李，然后打车回家睡觉，好困，好像有点感冒了，回去赶紧吃个感冒药睡觉了。拜拜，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I'll take the truth over the story.